爸爸有来看他吗？完全没有。有跟你联络吗？嗯，卸干净是最好的，对。嗯，好不容易卸干净，还要去见面，太无聊了。新的追求者？没有。真的？就是这个。那如果有的话，会有考虑吗？比如说有一个伴这样。他们不是蛮临时的吗？但是太临时了，没办法。那应该一个礼拜前或者是什么，就是一直在躲他，就一直黏着，一直抱着。啊？为什么这么黏？不知道，就是就是什么要味道吗？嗯。你是有出去约会，那个抱下他？没有，都在家陪着他，就是关注一点，有关注的点。那比较崩溃的会是什么？就是在带他的时候，就开始越来越重啊。现在多重？对啊，快9公斤，快9公斤。那蛮非常重，对不对？嗯，你暴动吗？你现在这么瘦？可以。可以。对，我今天是来拉筋的。啊、哦，终于放松了。有吗？那他抓什么？小笼包。第二个也算吗？三个。第二个是钱。哦。三个设计师。那有没有想说什么时候让他去上幼稚？对。就新的追求者。没有。真的？就是这个。那如果有的话，会有考虑吗？比如说有一个伴这样。他们不是蛮临时的吗？对，就是有空嘛这样，但是太临时，没办法。那应该一个礼拜前或者是什么？提早跟你讲。爸爸有来看他吗？完全有跟你联络吗？嗯，就等于是签字之后就失联了。对。那你有找他吗？没。卸干净是最好的。嗯。好不容易卸干净，还要去见面，太无聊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林佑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何一佩。三立严选，熊猫帅。三立严选最划算。记得来看我双十一，一定要锁定三立严选。